我是美国人啊，所以我是美国籍，我可以说，我可以批评美国啊，就我们所有美国人都骂美国啊，所以你不要见怪啊。美国是一个没有文化的国家，粗俗啊，对，粗俗。你要想象，一是他年龄嫩，他只有那么几百年呢，天哪，他怎么跟？还有，更何况他对于别的国家的文化还没那么好奇呢，他对于这些别的地方的几千年文化，他们不好奇的，离开美国这个区域的东西，他就是觉得跟我无关，因为我们美国老大，我们美国就是最牛逼的，那个你不用别的国家都不要那个，我们都不用放在眼里，这是真的是他们的态度。我已经对美国有一些不耐烦，我会觉得有的时候我在美国的时候，我会觉得他们的报道，甚至他们很多方面的价值观，很多方面的整个国家的一种意识，管闲事的方式，各个方面都是太狭隘了，然后呢太短暂了。我现在有一部分的时间，从差不多10年前开始，我就住在伦敦。